为疫情又升温了。从17到29号将近14天内，累计通报377例本土病例，遍布14个省。面对疫情起伏，中国选择严格清零，大规模普筛却苦了老百姓。今天第74了，2天一个，平时也很少出门，小孩子基本都在家都会出门。云南边际城市瑞丽因此封城了半年，一名1岁大的孩子在这期间甚至做了74次检测。不只是小孩子，一名司机就爆料，他为了工作需求已经做了90次检测。这里是瑞丽的超市，曾经人头涌动结账需要排长队的地方，现如今成为大家最害怕去的公共场所之一。就怕病毒再次扩散，民众只要看到人多就不敢前往。但中国防疫专家认为疫情能很快获得控制。我相信啊，在不到一个月的时间，也就是11月份就能够得到非常有效的控制。尽管钟南山说到年底中国就有80%人口打完疫苗，北京政府也要求严防边境，但中国本土疫情一再爆发，政府强制普筛让民众不时生活在恐惧之中。三立新闻王杰报道。